是什么支撑着我每天早起？是爱，是梦想，是闹钟，是生活压力？不，通通不是，唯独预约单能叫我早起。大家好，我是杨大。昨天晚上运气好，抢了一个今天早上5点40分的曲江预约送机，所以4点55分我就起床了。现在是早上的5点36分，到达预约上车点了。乘客还没有出来了，等了差不多有个10分钟左右，有个5块钱的等待费。现在早上的6点36分，我已经到达机场了，过路费26块钱，总共232块钱。乘客让我加到那个附加费里面，这个是代叫单，专门打电话说了一声，就加到里面吧。平时一般我们是不敢往附加费里面加的，因为是预约单。在5点40分之前，我要开始滑到达上车点，但是我的抢修时间还没有到呢，所以我没有点击出车。现在这回点击出车，我的抢修时间也够了，6个小时完全够了。开始出车，看一下排到多少了。好慢呀，40排到40的话应该比较快一点吧。走吧，到机场去睡一觉。还想着比较快呢，结果等了5个小时才派了一单。不过单子挺好的，派了一个曲江的。可惜的就是城里面这么堵的，竟然乘客不走高速，硬要走个2环，走了1个多小时才到了，打了139块钱。看一下现在是2单370块钱，今天单子的质量确实不错。准备回家吃饭呢，结果给我派了一个实时预约单，1点钟的预约单，等乘客等了半个多小时，然后起步价就是70块钱，总共17公里打了105块钱，这一单美不美？现在是2点10分，3单477块钱。走吧，回家吃饭。正好我新买的那个雨刮器到了，把它给装上。我原来的用的时间比较长的那个胶条应该是比较硬了，老化了还是咋回事？下雨天的时候刮不干净，而且还咯吱吱的响，就声音大得很的那种。记着以前刚开始跑车的时候啥也不懂，需要保养车的时候，我老公天天提醒我，出现交通事故轮胎扎个钉子，老是给我哥打电话，自己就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然后时间长了，慢慢的就发现这些东西自然而然的都会了。出现交通事故，哪怕说是判我的全责，但是我自己认为不合理，我也就会申诉，而且还申诉通过了。轮胎扎个钉子，或者说是胎压灯亮了，也知道自己去检查，实在万不得已的时候，自己也会换备胎。好了，雨刮器装好了，我在家里休息了4个小时吧才出来。晚上7点钟接了一个到北郊的小百丽，这一单过去是全堵呀，打了92块钱。晚上的8点钟4单569块钱，在北郊又派了一个到城里的小百丽，这一单18公里打了52块钱。今天白天单子质量不错，晚上的9点钟已经5单622块钱了，心想着12点之前应该能破8的，结果晚上不给力，压根就不派单，就派了一个小蹦蹦，然后这又是也是一个小单子，10公里左右吧，打了42块钱，已经23点40分了，马上就抢修了，23点50分我就抢修了，7单684块钱。今天在线17个小时，回家休息了4个小时，应该跑了13个小时，684块钱，跑了220公里左右，然后费油应该费了130块钱左右的油。好了，今天就到这里了，拜拜。